上山采蘑菇的王老头发现了一件从未见过的奇物，那是一只发着金光的石头，色泽温润发亮，捧在手里沉重异常，仿佛抱着一块坚硬的玉石。王老头只当是天降异象，便小心翼翼抱回了家。老两口一生务农无儿无女，日子过得清静，却也孤单。两人看着这个怪异的石头，都觉得十分稀罕，于是商量着敲开看看里面是什么。王老头按捺不住好奇，拿起旁边的锤子敲了一下，只听砰的一声巨响，石头竟自行炸裂开来，发出一道刺眼的金光。石头竟然变成了一个18岁大的男孩。他落地之后，走到老两口身边，开口便是一声清脆的呼唤：“爹娘，我是来给你们当儿子的。”老两口先是一惊，随即心头一酸，半生无儿无女的落寞瞬间被暖意填满。他们没有半分嫌弃，真的把他当成亲生孩子一般收留下来。他犁田挑水编筐做饭，样样娴熟，能干，力气比村里的壮年男子还要大。家里所有重活累活，他从不让二老沾手，每天天不亮就起身，把院子扫得干干净净，水缸挑得满满当当，田里的农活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傍晚又准时做好热菜热饭，把老两口照顾得体贴周到。村里人见了无不羡慕，都说老两口积德行善，才换来这么孝顺懂事的孩子。一天，村里来了一位双目失明的云游老道，路过家门口时，忽然停住脚步，随后轻轻叹了口气。这不是凡间俗物，身带仙根，只是因故被封在石头之中，往后想要彻底脱节重生，需历经情劫心劫三关，三劫全过方能归位。2天，老道说完，从袖中取出一枚通体莹白的玉佩，交到老汉手中，叮嘱道：“此玉能护他渡劫，但若3劫之中有1劫不过，他便会打回原形，永世困于石头残魂之中。你们二老也会因他的劫数承受半生孤寂的反噬。”老两口听得心头一紧，连忙攥紧玉佩，对着老道连连叩拜，只求能护得儿子周全。老道摆了摆手，叹息一声：“劫数自有定数，能否过关，全看他的本心，也看你们的情分。切记3劫皆与家相关，切不可因私心误了他，也不可因偏爱乱了分寸。”说罢，老道拄着拐杖缓缓离去，只留下一阵淡淡的清香消散在风中。老两口捧着玉佩，眼眶泛红，他对着二老重重叩首：“爹娘，无论历经多少劫难，我都不会离开你们，就算打回原形，我也会守在你们身边，报答你们的收留之恩。”老两口看着他懂事的模样，泪水忍不住掉了下来。他们这辈子没盼过什么富贵荣华，只盼着能有个伴儿。如今这儿子虽非亲生，却比亲生儿女还要贴心他们，只愿他能平安顺遂，哪怕自己承受反噬，也心甘情愿。没人知道，他本是天上的仙童，因性情顽劣，误犯天条，被玉帝贬下凡间，封于石头之中，需历经人间3劫，尝尽人间冷暖，悟透家庭真谛，方能重返天庭。而老两口正是玉帝特意安排在他渡劫路上的情节，因他们半生孤苦，却心怀善念，一辈子未曾做过恶事，待人宽厚，正好能让仙童体会到家的温暖，也能在劫难中守住本心。这一切都是老道早已看透的伏笔，只是他没有明说。只愿仙童能凭着自己的本心闯过这3劫。老道走后，村里的日子依旧平静，只是老两口看他的眼神多了几分小心翼翼的疼爱，也多了几分藏不住的担忧。他依旧像往常一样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对二老更是孝顺的没话说。只是夜里等老两口睡熟后，他总会悄悄拿出那枚莹白的玉佩，捧在手心，反复摩挲玉佩上的温润触感，总能让他想起老道的话，想起自己的身世，想起老两口半生孤苦，却依旧对他掏心掏肺的模样。他曾是天上无忧无虑的石头，自幼在天庭长大，备受宠爱，性情顽劣，不知人间疾苦，更不懂什么是亲情，什么是责任。那日他一时兴起，偷了太上老君的仙丹，还打翻了王母娘娘的瑶池仙水，闯下弥天大祸。玉帝震怒，本想将他打入天牢，幸得太白金星求情，才得以贬下凡间，封于石头之中。
历经3劫悟透本心，方能重返天庭。彼时他满心不服，只当这渡劫是玉帝对他的惩罚，只盼着快点闯过3劫，早日回到天庭，继续过那种无忧无虑、随心所欲的日子。可如今在老两口身边待了这些日子，感受着他们毫无保留的疼爱，品尝着人间的烟火气，他的心渐渐有了不一样的滋味。他开始明白，老道说的劫数皆与家相关，并非虚言。而他的第1劫似乎也在不知不觉中悄然降。老两口商量着给他取名叫石头，纪念着他从石头中而来。石头也喜欢这个名字。每当老两口喊他石头时，他总会笑着应一声，眉眼间满是温顺，全然没了往日仙童的顽劣。村里的人也都习惯了这个能干孝顺的石头。平日里谁家有难处，石头都会主动上前帮忙，犁田挑水盖房子，无论什么重活累活，他都来者不拒，而且做得又快又好。久而久之，石头在村里的口碑越来越好，人人都称赞老两口好福气，养了这么一个好儿子。可这份称赞却引来了村里一个人的嫉妒，那人便是村里的李老三。李老三是村里出了名的游手好闲之徒，好吃懒做，眼高手低，一辈子没正经做过一份活计，家里的日子过得捉襟见肘，全靠他媳妇王氏操持。王氏是个老实本分的女人，性子懦弱，被李老三拿捏得死死的。平日里既要下地干活，还要照顾家里的老人和孩子，日子过得苦不堪言。李老三见石头不仅能干，还深得老两口的疼爱，村里人人都敬重他。再看看自己，一事无成还，总被人戳脊梁骨，心里的嫉妒就像野草一样疯长。他不明白为什么老两口无儿无女，却能天降一个这么好的儿子，而自己辛辛苦苦一辈子却过得如此狼狈。起初他只是在背后偷偷议论石头，说石头来历不明，是个怪物，说不定哪天就会害了老两口，害了全村人。可村里的人都不信他的话，反而觉得他是嫉妒心作祟，故意造谣生事。久而久之，也就没人理会他的议论了。李老三见议论没用，心里的恶念便开始慢慢滋生。他开始盘算着怎么才能从石头和老两口身上占到便宜。他知道老两口一辈子省吃俭用，攒下了一点积蓄，虽然不多，但足够他挥霍一阵子了。而且他还听说石头身上有一件宝贝，就是那枚老道给的玉佩，通体银白，看着就价值不菲。李老三越想越心动，他觉得那玉佩本该是他的，石头不过是个外来的怪物，凭什么能拥有这么好的东西？凭什么能得到老两口的疼爱？凭什么能得到全村人的敬重？他的恶开始一点点递进，从最初的嫉妒造谣变成了后来的图谋不轨。这日石头要去镇上买种子和农具，临走前他特意叮嘱老两口在家好好待着，不要轻易给陌生人开门，有什么事等他回来再说。老两口连连点头，叮嘱他路上小心早点回来。石头笑着应下，背着竹筐便往镇上走去。石头走后没多久，李老三就鬼鬼祟祟的来到了老两口家门口。他先是在门口徘徊了许久，见院子里没有动静，便轻轻敲了敲门，装作一副和善的样子喊道：“王大妈在家吗？我是老三啊，我来给你们送点东西。”老两口听到李老三的声音，虽然心里有些不乐意，但毕竟是同村人，也不好拒之门外，便慢悠悠地打开了门。李老三脸上堆着虚伪的笑容，手里拎着一小袋米，走进院子说道：“王大妈，我看你们年纪大了，石头又经常不在家，我就给你们送点米过来，算是我的一点心意。”老两口连忙道谢，招呼他进屋坐，还给他倒了一杯热水。李老三坐下后，东张西望，眼神不停地在屋里扫视，心里暗暗盘算着老两口的积蓄和那枚玉佩到底藏在哪里。闲聊了几句后，李老三故意叹了口气说道：“王大妈，说句心里话，我真羡慕你们，能有石头这么能干的儿子，不像我没本事让家里人跟着我受苦。”老两口听了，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王老头说道：“老三啊，你也别灰心，只要你肯踏实肯干，日子总会好起来的。石头这孩子也是我们捡来的福气。”李老三趁机说道：“是啊，石头这孩子真是太能干了，听说他身上还有一枚玉佩是老道给的，
能驱邪避灾，是不是？真的啊，我长这么大还从没见过玉佩呢，能不能让我看看？老两口听了，心里顿时警觉起来。他们想起了老道的叮嘱，这玉佩关乎石头的渡劫，不能轻易给外人看。王大妈连忙说道：“老三啊，那玉佩是老道给石头护身用的，不方便给外人看，你就别为难我们了。”李老三脸上的笑容僵了一下，心里有些不快，但他并没有表现出来，反而装作一副理解的样子，说道：“哎呀，大妈，我就是好奇想看一眼而已，既然不方便，那我就不看了。”不看了。虽然嘴上这么说，但李老三的心里却更加坚定了要把玉佩偷走的念头。他知道老两口年纪大了，心思单纯，而且十分疼爱石头，只要他稍微用点手段，就能把玉佩骗到手。闲聊了一会，李老三借口家里有事，便起身告辞了。老两口送他到门口，叮嘱他以后常来。李老三笑着应下，转身离开了。只是转身的瞬间，他的眼神里闪过一丝阴狠。回到家后，李老三立刻找到了他的媳妇，把自己的想法告诉了王氏。王氏听了，吓得脸色惨白，连忙劝道：“老三，你可别胡思乱想了，石头那孩子那么能干，而且老两口也不容易，我们不能做这种缺德事啊！要是被人发现了，我们在村里就没法立足了。”李老三不耐烦地说道：“立足？我们现在这样，还有什么立足可言？每天过着吃不饱穿不暖的日子，被人戳脊梁骨。我受够了，那玉佩是宝贝，只要我们拿到玉佩，就能卖个好价钱，到时候我们就能过上好日子了，再也不用受这份苦了。”王氏还想再劝，可看到李老三凶狠的眼神，到了嘴边的话又咽了回去。他了解李老三的性子，一旦他下定决心要做的事情，谁也拦不住。要是他再劝，说不定还会遭到李老三的打骂。这么多年，他已经被李老三打怕了，只能默默忍受，任由李老三摆布。李老三见王氏不说话，以为他默认了，便开始盘算着怎么才能把玉佩偷走。他想到石头每天都会去田里干活，老两口白天也会在院子里忙活，家里没人的时候，就是他下手的最好时机。第二天一早，石头像往常一样，天不亮就起身，把院子扫干净，把水缸挑满，然后做好早饭，叫醒老两口。吃完早饭，石头便背着竹筐去田里干活了。老两口吃完早饭，也拿着锄头去田里帮忙。他们虽然年纪大了，干不了重活，但也能帮着拔拔草、浇浇水，减轻石头的负担。李老三一直躲在自家的院子里，观察着石头和老两口的动静，见他们都去田里了，家里没人，便立刻悄悄地溜了出去，快步来到了老两口的家门口。他之前就观察过，老两口出门的时候虽然会锁门，但那门锁很老旧，很容易就能撬开。李老三从口袋里掏出一根细铁丝，插进锁孔里，轻轻摆弄了几下，只听咔嗒一声，门锁就被撬开了。他小心翼翼地推开门，走进院子，然后快速走进屋里，开始翻箱倒柜地寻找玉佩和老两口的积蓄。屋里的东西很简单，只有一张破旧的土炕，一个掉漆的柜子，一张桌子和几把椅子。李老三先是翻了桌子的抽屉，里面只有一些零碎的针线和几文钱，根本不够他挥霍。他又打开柜子，柜子里放着老两口的衣服，还有一个小小的木盒子。李老三眼睛一亮，连忙打开木盒子，只见盒子里放着一些碎银子，还有一枚通体莹白的玉佩，正是他想要的那枚。李老三拿起玉佩捧在手心，只觉得玉佩温润冰凉，手感极好，一看就不是凡物。他心里大喜过望，连忙把碎银子和玉佩塞进自己的口袋里，然后快速地整理好柜子和抽屉，装作什么都没发生过的样子，悄悄地离开了老两口的家，关上了门，还故意把门锁好，掩盖自己的行踪。回到家后，李老三立刻把玉佩和碎银子藏了起来，然后装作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，坐在院子里抽烟。王氏看到他回来，脸上带着得意的笑容，心里就知道他得手了，心里既害怕又无奈，只能默默地走进屋里，不敢多问。中午的时候，石头和老两口从田里回来了，一走进院子，王老头就觉得有些不对劲。他记得自己出门的时候明明把门锁好了，可现在门锁虽然是锁着的，但看起来有些松动。
他心里咯噔一下，连忙快步走进屋里。果然屋里被翻得乱七八糟，桌子的抽屉被拉开，柜子的门也敞开着去。王大妈看到这一幕，吓得脸色惨白，连忙喊道：“我的银子，我的银子呢？还有石头的玉佩，玉佩不见了！”石头听到这话，心里一紧，连忙冲进屋里，看向那个放玉佩的木盒子，盒子里空空如也，那枚银白的玉佩还有老两口攒下的碎银子全都不见了。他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眼神里闪过一丝怒火。他知道肯定是有人趁他们不在家，偷偷闯进家里，偷走了玉佩和银子。老两口急得团团转。碎银子是他们一辈子省吃俭用攒下来的，是他们的养老钱，而玉佩关乎着他的渡劫，关乎着他的性命，更是老两口对他的牵挂和期盼。王大妈急得哭了起来，说道：“这可怎么办啊？银子没了，玉佩也没了，石头都是我们不好，是你因此过不了节，打回原形，我们可怎么活？”王老头也急得直跺脚，说道：“肯定是村里的人干的，我们平日里也没得罪什么人，除了李老三。”说到李老三，老两口的眼神里都露出了怀疑的神色。他们想起了昨天李老三来家里，特意问起玉佩的事情，而且今天他们出门的时候还看到李老三在自家院子里鬼鬼祟祟的，说不定就是李老三偷了玉佩和银子。石头看着老两口焦急的模样，心里既心疼又愤怒。他心疼老两口一辈子省吃俭用攒下的养老钱被人偷走，还要为他的事情担心。他愤怒有人如此卑劣，趁着他们不在家偷走东西，还要破坏他的渡劫，伤害他最在乎的人。但他并没有失去理智，他知道现在最重要的是找到玉佩，要是玉佩丢了，他渡劫的时候就少了一层保护。一旦过不了劫，不仅他会打回原形，老两口还要承受半生孤寂的反噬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安抚道：“爹娘，你们别着急，银子丢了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再挣。玉佩我一定会找回来的，你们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，也不会让你们受到伤害的。”安抚好老两口后，石头便转身走出了家门。他要去找李老三，他敢肯定，玉佩和银子一定在李老三手里。村里的人看到石头脸色阴沉地走出家门，都觉得有些奇怪，纷纷上前询问发生了什么事。石头把家里被盗、玉佩和银子被偷的事情告诉了村里的人，还说出了自己怀疑李老三的理由。村里的人听了都十分气愤，纷纷指责李老三的不是，还主动提出要和石头一起去找李老三讨回公道。一行人浩浩荡荡地来到了李老三的家门口。石头走上前，用力敲了敲门，喊道：“李老三，开门，你给我出来！”李老三正在家里偷偷把玩那枚玉佩，听到石头的声音，心里顿时慌了。他知道石头肯定是发现了，来找他要玉佩了。他连忙把玉佩和碎银子藏好，然后装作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打开了门，看到门口站着石头和一群村民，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“石头，你带着这么多人来我家干什么？”石头眼神冰冷地看着他，说道：“李老三，你别装了，我家的玉佩和银子是不是你偷的？昨天你去我家特意问起玉佩的事情，今天我们出门干活，你就偷偷闯进我家，偷走了玉佩和银子，你以为我们不知道吗？”李老三连忙摆了摆手，说道：“石头，你可别冤枉我啊！我没有偷你的玉佩和银子，我怎么可能做这种缺德事呢？你肯定是误会了。”“误会？”石头冷笑一声，“我家的门锁被人撬开，屋里被翻得乱七八糟，除了你，还有谁会这么做？村里的人都知道你游手好闲，好吃懒做，一直嫉妒我爹娘有我这么个儿子。你肯定是想偷了我的玉佩，卖个好价钱，是不是？”村民们也纷纷附和道：“就是啊，李老三，你就别装了，肯定是你偷的，赶紧把玉佩和银子交出来，不然我们就把你送到官府去。”李老三见村民们都怀疑他，心里越来越慌，但他还是不肯承认。他知道一旦承认了，不仅要把玉佩和银子交出来，还要被村民们唾弃，甚至可能被送到官府去，那样他就彻底完了。他梗着脖子说道：“我没有偷，你们没有证据，不能随便冤枉你们要是再这样，我就不客气了。”石头看着他死不认账的样子，心里的怒火更盛了。
他知道李老三肯定是把玉佩和银子藏起来了，要是不给他一点颜色看看，他是不会交出来的。但他也知道自己是仙童，不能在人间随意使用仙法，否则会触犯天条，影响自己的渡劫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说道：李老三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赶紧把玉佩和银子交出来，我可以不追究你的责任。要是你还不肯交出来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，到时候你不仅要交出来，还要受到应有的惩罚。李老三以为石头只是在吓唬他，依旧不肯承认，还摆出一副嚣张的样子说道：我就不教你，能奈我何？有本事你就杀了我！就在这时，王氏从屋里走了出来，他看着门口的村民，又看着李老三，心里的愧疚和害怕越来越强烈。他知道李老三确实偷了玉佩和银子，他不想再看着李老三一错再错，也不想再承受这种提心吊胆的日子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对着村民们声音颤抖地说道：大家别再为难老三了，玉佩和银子确实是老三偷的，是我不好，我没有拦住他，我现在就把玉佩和银子拿出来还给石头和老两口。李老三听到王氏的话，脸色瞬间变得铁青，他不敢相信地看着王氏，吼道：你疯了吗？你胡说八道！什么？王氏没有理会，他转身走进屋里，拿出了那枚银白的玉佩和那些碎银子，递到石头面前，愧疚地说道：石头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们的错，我们不该偷你的玉佩和银子，你原谅我们吧。石头接过玉佩，紧紧地握在手心，感受到玉佩的温润触感，心里悬着的石头终于落了下来。他看着王氏愧疚的模样，又看了看李老三气急败坏的样子，心里没有太多的愤怒，反而多了几分唏嘘。他知道李老三之所以会走上这条路，不仅仅是因为嫉妒，更是因为他的懒惰和贪婪。而王氏虽然老实懦弱，但也并非恶人，只是被李老三拿捏得太久，身不由己。石头看着李老三说道：李老三，我知道你心里嫉妒我，嫉妒我爹娘有我这么个儿子，嫉妒我能得到村里人的敬重，但你要知道，幸福不是偷来的，也不是抢来的，而是靠自己的双手挣来的。你整天游手好闲，好吃懒做，只会抱怨命运不公，只会嫉妒别人，永远都过不上好日子。今天我不追究你的责任，也不把你送到官府去，但我希望你能改邪归正，踏实肯干，好好对待王氏，好好照顾家里的老人和孩子，不要再做这种缺德事了。村民们见石头如此宽宏大量，都纷纷称赞他，说道：石头真是个好孩子，心胸太宽广了，要是换做别人，早就把李老三送到官府去了。李老三看着石头，又看了看村民们，脸上露出了羞愧的神色，他低下头喃喃地说道：石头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偷东西了，我一定改邪归正，踏实肯干，好好过日子。石头点了点头，说道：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，希望你说到做到。说完，他便拿着玉佩和碎银子，带着老两口和村民们一起离开了李老三的家。回到家后，老两口看着失而复得的玉佩和银子，心里的石头终于落了下来。王大妈拉着石头的手，不停地道谢，说道：石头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把玉佩找了回来，要是玉佩丢了，我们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石头笑了笑，说道：爹娘不用谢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保护你们，保护好玉佩是我的责任。他把玉佩重新放回那个木盒子里，小心翼翼地收好，然后又把碎银子交给老两口，说道：爹娘，这些银子你们收好，以后不要再这么省吃俭用了，我会好好干活，挣更多的钱，让你们过上好日子。老两口看着石头懂事的模样，泪水忍不住掉了下来。他们觉得自己这辈子能遇到石头这样的儿子，真是天大的福气。经过这件事，石头的心里发生了很大的变化。他以前是天上的仙童，性情顽劣，不知人间疾苦，更不懂什么是宽容和责任。但现在他体会到了老两口的疼爱，体会到了村民们的善意，也体会到了宽容和原谅的力量。他明白，所谓的情节，或许就是让他学会珍惜亲情，学会宽容他人，学会承担责任。他不再像以前那样只想着快点闯过三劫，早日回到天庭，
而是开始珍惜和老两口在一起的日子，开始用心守护这个家，守护他身边的人。而李老三也确实像他承诺的那样改邪归正了，他不再游手好闲、好吃懒做，而是每天跟着村里的人一起下地干活，虽然辛苦，但他却觉得很充实。他也开始好好对待王氏，不再打骂他，主动帮他分担家务，照顾家里的老人和孩子。村里的人看到李老三的变化，也渐渐改变了对他的看法，不再像以前那样戳他的脊梁骨，反而愿意和他打交道，帮他的忙。王氏看着李老三的变化，心里也十分欣慰，脸上渐渐有了笑容，家里的日子也慢慢好了起来。李老三心里明白，这一切都是石头带给他的改变，他打心底里感激石头，有时候还会主动去老两口家里帮他们干一些重活，以此来弥补自己之前的过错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石头依旧像往常一样孝顺老两口，帮村里的人干活。他的性子变得越来越温和，越来越稳重，身上的仙童气息也越来越淡，多了几分人间的烟火气。老两口的身体也越来越硬朗，脸上的笑容也越来越多，他们每天都过得很开心，很幸福，再也没有了以前的孤单和落寞。村里的日子也越来越平静，越来越和谐，大家互帮互助，其乐融融。本以为情节就这样顺利度过了，可石头没有想到，他的第二节新结节很快就降临了。这新结并非来自外人，而是来自他自己，来自他对自己身世的执念，来自他对天庭的牵挂，也来自他对老两口的愧疚。那日石头正在田里干活，忽然天空中乌云密布，狂风大作，电闪雷鸣，紧接着一道金光从天空中射下来，落在他的面前。金光散去，只见一位身穿白衣的仙官站在他的面前。仙官面容严肃，眼神冰冷，说道：石头，玉帝有旨献，你3个月内闯过3劫，早日重返天庭，若逾期未过，便会永世困于石头残魂之中，不得超生。石头看到仙官，心里一紧，连忙跪下说道：臣遵旨。仙官点了点头，说道：玉帝念你知错能改，特意让我来提醒你，你的新结节乃是你最大的劫数，若你不能解开自己的心结，就算你能闯过情劫和3关劫，也无法重返天庭，切记心无执念，方能破解。说完，仙官便化作一道金光，消失在了天空中。仙官走后，石头缓缓站起身，心里一片混乱。他知道仙官说的是对的，他的心结一直都在。他虽然在人间感受到了亲情和温暖，虽然渐渐喜欢上了人间的日子，但他心里依旧放不下自己的身世，放不下天庭的一切。他是天上的仙童，他的根在天庭，他还有很多朋友，还有很多牵挂。他不甘心一辈子困在人间，做一个凡人，可与此同时，他又舍不得老两口，舍不得这个家，舍不得村里的人。老两口对他掏心掏肺，把他当成亲生儿子一样疼爱他。要是重返天庭，就再也见不到他们了。他担心他走后，老两口会重新变得孤单，担心他们没有人照顾，担心他们会因为他的离去承受半生孤寂的反噬。这种矛盾的心理像一块巨石压在石头的心头，让他喘不过气来。他开始变得沉默寡言，不再像以前那样有说有笑，每天只是机械的干活。老两口察觉到了石头的变化，心里十分担心。王大妈拉着石头的手问道：石头，你最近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你告诉我们，我们一起想办法，别一个人憋在心里。石头看着老两口关切的眼神，心里一阵愧疚。他想说，却又说不出口。他不知道该怎么告诉老两口，他是天上的仙童，他早晚要离开人间，重返天庭。他不知道该怎么告诉老两口，他可能会因为自己的心结过不了结，打回原形，还要让他们承受反噬。他更不知道该怎么在天庭和老两口之间做出选择。他只能摇了摇头，说道：爹娘，我没事，就是最近干活有点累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老两口知道石头肯定是有心事，只是不愿意告诉他们，他们没有再追问，只是更加疼爱石头，每天变着花样给他做吃的，不让他干太重的活，尽量让他开心一点。可石头的心情却越来越差，他
常常一个人躲在角落里默默发呆，有时候还会对着天空偷偷流泪。他想起了自己在天庭的日子，无忧无虑，随心所欲，没有这么多的烦恼。他想起了老两口对他的疼爱，想起了村里人的善意，想起了人间的烟火气。他舍不得离开这里，舍不得离开他在乎的人。有一天，石头又一个人躲在老槐树下发呆。那棵老槐树就是他当初被发现的地方，也是他和老两口缘分开始的地方。他看着老槐树，心里充满了感慨。他不知道自己的未来到底是什么样子的。就在这时，王老头走了过来，坐在他的身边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说道：“石头，我知道你有心事，你不愿意告诉我们，我们不怪你，但你要知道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和你爸妈都会陪着你，支持你。我们从来没有奢望过你能给我们带来什么富贵荣华，我们只希望你能平安快乐，能陪在我们身边就足够了。”石头看着王老头，眼眶泛红，说道：“爹，我……”王老头摆了摆手，说道：“我知道你不是普通人，你有自己的归宿，有自己的使命。我们虽然舍不得你，但我们也不会拖累你。无论你做出什么选择，我们都支持你。你记住，这里永远是你的家，我和你大妈永远是你的爹娘。无论你走到哪里，无论你变成什么样子，我们都会等你回来。”王老头的话像一股暖流涌入石头的心头，解开了他心中的一部分心结。他知道，老两口从来没有想过要拖累他，他们只希望他能平安快乐，能按照自己的心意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他想起了老道的话：“结束自有定数，能否过关，全看他的本心，也看他们的情分。”他的本心到底是什么？是重返天庭，继续做那个无忧无虑的石头，还是留在人间守护着老两口，守护着这个家？就在这时，王大妈也走了过来，手里拿着一个热腾腾的馒头，递给石头，说道：“石头，快吃点东西吧，别饿着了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都要好好吃饭，好好照顾自己。只有你好好的，我和你爹才能放心。”石头接过馒头，咬了一口，热腾腾的馒头带着淡淡的麦香涌入喉咙，温暖了他的整个心房。他看着老两口关切的眼神，心里的愧疚和矛盾渐渐消散了。他终于明白了自己的本心，他想要的不是天庭的荣华富贵，不是无忧无虑的生活，而是这份真挚的亲情，这份温暖的陪伴，这个充满烟火气的家。他是天上的仙童，但他更是老两口的儿子，是这个家的一份子。他可以放弃天庭的一切，可以永远留在人间，陪着老两口，照顾他们，守护他们，直到他们老去。至于渡劫，他不再强求，无论结果如何，他都不会后悔，因为他已经拥有了最珍贵的东西。已经悟透了家庭的真谛，想通了这一切，石头的心里豁然开朗，压在他心头的巨石终于落了下来。他脸上重新露出了笑容，眼神也变得坚定起来。他看着老两口说道：“爹娘，对不起，让你们担心了。我想通了，无论我是谁，无论我来自哪里，我都是你们的儿子，我会一直留在你们身边，陪着你们，照顾你们，再也不离开你们了。”老两口听了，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王大妈拉着石头的手，泪水忍不住掉了下来，说道：“好好留在我们身边，留在我们身边就好。”王老头也点了点头，说道：“这就对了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们一家人都要在一起。”心结解开后，石头的状态又恢复了往日的模样，甚至比以前更加开朗，更加稳重。他不再沉默寡言，而是每天有说有笑，和老两口一起吃饭，一起干活，一起聊天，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对老两口也更加孝顺体贴。村里的人看到石头的变化，都十分开心，纷纷说道：“石头这孩子又变回以前那个开朗能干的样子了。”本以为新结节也顺利度过了，可石头没有想到他的第三节三关节会来得如此突然，如此艰难。这三关节关乎着他的是非观、价值观、人生观，考验着他在面对利益诱惑抉择时能否坚守本心，能否做出正确的选择。而这场劫难的发起者不是别人，而是他曾经在天庭的好友银蝉仙童。两人从小一起长大，关系十分要好，形影不离。
当初石头闯下弥天大祸，被玉帝贬下凡间，银蝉仙童十分着急，多次向玉帝求情，可玉帝心意已决，不肯原谅。银蝉仙童一直没有放弃他，一直在寻找机会，想帮仙童早日重返天庭。后来他听说他在人间渡劫，还遇到了老两口，感受到了人间的亲情，甚至有了留在人间的念头，心里十分着急。他担心他会沉迷于人间的温暖，忘记自己的使命，忘记自己是天上的仙童，从而错过重返天庭的机会，永世困于石头残魂之中。于是银蝉仙童便向玉帝请旨，来到人间，让他放弃人间的亲情，专心渡劫，早日重返天庭。可他没有想到，自己来到人间后，看到仙童和老两口在一起的幸福模样，看到仙童脸上的笑容，心里竟然也有了一丝羡慕。他开始好奇，人间的亲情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？为什么能让一向顽劣的仙童变得如此温顺，如此执着？他找到了仙童，当仙童看到他的时候，十分惊讶，说道：“银蝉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会来人间？”银蝉仙童说：“我是来帮你的，我听说你在人间渡劫，还产生了留在人间的念头，我劝你赶紧放弃这个念头，专心渡劫，早日重返天庭。人间的亲情都是虚无缥缈的，都是暂时的，只有天庭的荣华富贵，只有我们曾经的日子才是真实的，才是值得你珍惜的。”石头听了摇了摇头，说道：“银蝉，你错了，人间的亲情不是虚无缥缈的，也不是暂时的，它是真实的，是温暖的，是我这辈子最珍贵的东西。我已经决定了，我要留在人间，陪着我的爹娘，守护着这个家，我不再想重返天庭了。”银蝉仙童听了十分生气，说道：“你糊涂啊！你是天上的仙童，你的归宿在天庭，你怎么能因为人间的一点温暖就放弃自己的使命，放弃自己的身份，甘愿做一个凡人呢？你忘了你当初闯下弥天大祸，玉帝饶你一命，就是让你渡劫重返天庭，你怎么能辜负玉帝的宽容，辜负我的一片苦心呢？我没有辜负任何人。”石头仙童坚定地说道：“我只是明白了什么才是我真正想要的。以前我在天庭无忧无虑，却从来没有真正快乐过。我顽劣任性，不懂珍惜，才闯下了弥天大祸。来到人间后，我遇到了我的爹娘，他们对我掏心掏肺，疼爱有加，让我感受到了家的温暖，让我明白了什么是亲情，什么是责任，什么是快乐。我觉得做一个凡人，陪着我的爹娘过着平淡幸福的日子，比做一个高高在上的仙童要快乐得多。”银蝉仙童看着石头坚定的眼神，心里十分无奈。他知道石头已经下定决心，想要劝说他已经很难了，但他并没有放弃。他说道：“石头，你再好好想想，人间的日子平淡而枯燥，而且凡人的生命都是有限的，你的爹娘终有一天会老去，会离开你，到时候你一个人孤独无依，你会后悔的。而天庭是永恒的，我们可以永远在一起，永远无忧无虑，再也不用承受生离死别的痛苦，再也不用面对人间的烦恼。”石头仙童笑了笑，说道：“我不后悔，就算我的爹娘终有一天会离开我，就算我以后会孤独无依，我也不后悔，因为我曾经拥有过他们的疼爱，拥有过家的温暖，拥有过人间的快乐，这些回忆会陪伴我一生，足够我回味一辈子。而天庭的永恒虽然美好，但没有亲情，没有温暖，没有烟火气那样的永恒，对我来说没有任何意义。”银蝉仙童听到石头这样说，心里的怒火越来越盛，他开始动用仙法，想要强行把石头带回天庭。他双手一挥，一道银色的光芒朝着石头射去，想要控制住石头的身体。石头见状，连忙侧身躲开。他知道银蝉仙童是为了他好，但他不能跟银蝉仙童回天庭，他要留在人间守护着老两口。于是石头也动用了自己的仙法，一道金色的光芒朝着银蝉仙童射去，挡住了银蝉仙童的攻击。两人就这样在村里的空地上展开了激烈的打斗。金色的光芒和银色的光芒交织在一起，照亮了整个天空。狂风大作，飞沙走石，
村里的人都被这一幕吓坏了，纷纷躲在家里不敢出门。老两口也被吓坏了，他们站在院子里看着打斗的石头，心里十分担心，不停地喊道：石头小心，石头别打了。石头听到老两口的呼喊，心里一紧，分神之际，银蝉仙童的攻击重重地打在了他的身上，石头一口鲜血喷了出来，踉跄着后退了几步。银蝉仙童趁机上前抓住了石头的手腕，说道：石头，跟我回天庭，不要再执迷不悟了。石头仙童用力挣扎着说道：我不回去，我要留在我的爹娘身边，我要守护着他们，就算拼了我的性命，我也不会跟你回天庭的。就在这时，老两口冲了过来，挡在石头的面前，对着银蝉仙童跪了下来，说道：仙长，求你了，放过我们的儿子吧，他不想回天庭，他想留在我们身边，求你了，不要把他带走，我们就这么一个儿子，我们不能没有他啊！老两口一边哭一边不停地磕头，额头都磕出了血。银蝉仙童看着老两口，看着他们额头的鲜血，看着他们眼中的恳求，心里忽然一软。他想起了石头说的话，想起了石头脸上的笑容，想起了自己在天庭的日子，虽然无忧无虑，却没有这样真挚的亲情，没有这样温暖的陪伴。他忽然明白石头没有错，他只是做出了自己的选择，选择了自己想要的生活，选择了自己认为最珍贵的东西，而他一直都在以自己的想法去强求石头，去干涉石头的选择。他以为自己是在帮石头，其实他是在伤害石头，伤害他最在乎的人。银蝉仙童松开了石头的手腕，缓缓地扶起老两口，说道：大爷大妈，对不起，是我错了，我不该强行带走石头，不该伤害你们，我明白了。石头说的对，人间的亲情是最珍贵的，是天庭的荣华富贵无法替代的。我尊重石头的选择，我不会再强行带他回天庭了。石头看着银蝉仙童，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，说道：银蝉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能理解我。银蝉仙童笑了笑，说道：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我应该理解你。石头，无论你做出什么选择，我都会支持你，以后我会经常来人间看你，来看你和你的爹娘，来看这个充满温暖的家。石头点了点头，说道：好，我等你。说完，石头便走到老两口身边，扶住他们，关切地说道：爹娘，你们没事吧？让你们受委屈了。老两口摇了摇头，说道：我们没事，只要你没事，只要你能留在我们身边，我们就什么都不怕了。银蝉仙童看着他们一家人幸福的模样，心里充满了羡慕。他说道：石头，你一定要好好照顾你的爹娘，好好守护这个家，不要辜负他们的疼爱，也不要辜负自己的选择。我还有事要回天庭了，以后我会常来看你的。石头仙童点了点头，说道：好，你路上小心，记得常来。银蝉仙童摆了摆手，化作一道银色的光芒，消失在了天空中。银蝉仙童走后，村里的一切又恢复了平静。石头仙童虽然受了伤，但在老两口的精心照料下，很快就痊愈了。经过这件事，石头仙童的三观变得更加坚定，他更加明白什么是是非对错，什么是真正的幸福，什么是值得自己坚守的东西。他知道自己的第三节三关节也顺利度过了。就在石头度过三关节的那一刻，天空中乌云散去，阳光普照，一道金色的光芒从天空中射下来，落在石头的身上。金光散去，石头身上的仙法全部恢复了，他不再是半大孩子的身形，而是恢复了玉蝉仙童的模样，身穿金色的仙袍，面容俊朗，眼神温润，身上既有仙童的飘逸，又有人间的温情。这时，那位双目失明的云游老道再次出现在了老两口的家门口，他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，说道：石头，恭喜你顺利闯过三劫，悟透本心，得以脱劫重生，重返天庭。石头对着老道深深鞠了一躬，说道：多谢老道指点，若不是你，我恐怕无法顺利闯过三劫，也无法悟透家庭的真谛。老道摆了摆手，说道：这都是你自己的本心，也是你和老两口的情分。你能放弃天庭的荣华富贵，选择留在人间，守护着老两口，守护着这个家，说明你已经真正悟透了什么是家，什么是亲情，
什么是责任？玉帝早已看透了你的本心，他之所以安排你历经三劫，就是为了让你尝尽人间冷暖，悟透家庭真谛，改掉自己顽劣的性子。如今你已经做到了，你不仅可以重返天庭，还可以带着你的爹娘一起回到天庭，让他们也能长生不老，永世相伴。老两口听了十分惊讶，说道：老道，我们也能去天庭吗？老道点了点头，说道：是的，你们二老半生孤苦，心怀善念，善待石头，功德无量，玉帝特意恩准，让你们二老随石头一起重返天庭，长生不老，永世相伴。石头听了，脸上露出了激动的笑容，他看着老两口说道：爹娘，太好了，我们可以永远在一起了，再也不会分开了。老两口也激动地哭了起来，说道：好好，永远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老道笑了笑，说道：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你们该启程了。记住，无论到了天庭，都不要忘记人间的烟火气，不要忘记这份真挚的亲情，坚守本心，方能永远幸福。石头点了点头，说道：多谢老道，我们记住了。说完，石头牵着老两口的手，身上发出一道金色的光芒，缓缓地升起，朝着天庭的方向飞去。村里的人看到这一幕，都纷纷走出家门，对着他们挥手送别，说道：石头一路顺风，有空常回来看看我们。石头回头对着村民们挥了挥手，说道：放心吧，我会常回来看看你们的。石头牵着老两口的手，飞过高山，飞过河流，飞过田野，朝着天庭飞去。一路上，老两口看着脚下的人间美景，脸上露出了幸福的笑容。他们从来没有想过，自己这辈子竟然能去天庭，能和自己的儿子永远在一起。石头仙童看着身边的老两口，心里充满了温暖和幸福。他知道自己做出了正确的选择，他不仅闯过了三劫，重返了天庭，还守护住了自己最珍贵的亲情，守护住了自己的家。回到天庭后，玉帝亲自召见了石头仙童和老两口。玉帝看着石头仙童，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，说道：石头，你历经三劫，悟透本心，改掉了自己顽劣的性子，懂得了亲情和责任，朕十分欣慰。朕封你为玉禅真君，掌管人间亲情，守护天下百姓的家庭幸福。封张老汉和王大妈为福寿仙翁，赐予长生不老之身，永世陪伴。在真君身边，石头和老两口连忙跪下，说道：谢玉帝恩典。玉帝摆了摆手，说道：起来吧，你们当之无愧。记住，无论身处何方，都要坚守本心，珍惜亲情，守护好自己的家，这样才能永远幸福，永远安宁。从此以后，石头真君便掌管着人间的亲情，他常常会化作凡人来到人间，看望村里的人，看望那些善良的百姓，帮助那些缺少亲情、家庭不和的人，让他们感受到家的温暖，让他们懂得珍惜亲情，守护家庭。老两口也在天庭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，他们每天都陪伴在石头的身边，养花种草，聊天散步，再也没有了以前的孤单和落寞。而村里的人也一直记得石头仙童，记得他的孝顺，记得他的善良，记得他和老两口之间真挚的亲情。他们常常会来到那棵老槐树下，讲述着石头仙童的故事，讲述着那份跨越仙凡的亲情，讲述着善良和真诚带来的幸福。这个故事也一代代流传了下来，成为了民间一段脍炙人口的佳话，告诉人们，无论身处何方，无论身份高低，亲情都是最珍贵的东西，善良和真诚总能带来意想不到的福气。坚守本心，珍惜身边的人，才能拥有真正的幸福。后来，李老三和王氏也过上了幸福的日子，他们踏实肯干，勤勤恳恳，家里的日子越来越富裕，他们也有了自己的孩子，一家人其乐融融。李老三常常会给孩子们讲石头仙童的故事，告诉他们要做一个善良、真诚、孝顺的人，要珍惜亲情，要靠自己的双手去创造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村里的日子也越来越和谐，越来越美好，大家互帮互助，相亲相爱，就像一家人一样。这一切都离不开石头真君的守护，离不开那份跨越仙凡的亲情，离不开善良和真诚的力量。很多年以后，
还有人在人间看到过石头身影，他依旧是那个温润如玉、善良孝顺的模样，身边陪伴着老两口。他们一起走在田间地头，一起和村民们聊天，一起感受着人间的烟火气。那份真挚的亲情，那份温暖的陪伴，感染着每一个人，也让人们明白，家从来都不是一个地方，而是一份牵挂，一份陪伴，一份真挚的亲情。只要心中有家，有牵挂，有陪伴，无论身处何方，都是幸福的。